各位弟兄姐妹们平安，平安。感谢主，在主所命定的日子，让我们再一次回到圣殿来，让我们一起来敬拜赞美我们的神。阿们。特别今天外面还下着雨，然而我们不辞辛苦，我们没有消灭心中的感动，我们选择了最好的福分。阿们。相信当我们来到圣殿，将我们全然全心交托仰望给我们主的时候，圣灵就在我们的心中。阿们。由神而来满满的平安喜乐就充满在我们的心里，成为我们每时刻的帮助。阿们吗？阿们。我们的神是丰盛的神，是信实的神，凡他所应允的必不落空。阿们。这个时候要邀请我们弟兄姐妹们，我们一起起立，我们打开我们的双手，我们要用短暂的一个时间来静下我们的心，让我们在心里来祷告，求神安静我们的心，求圣灵此时此刻就丰丰富富的充满在我们的心中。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弟兄姐妹们，我们一起说：圣灵，我邀请你；圣灵，我邀请你；圣灵，我渴慕你；圣灵，我渴慕你；圣灵，我爱你；圣灵，我爱你。哈利路亚。我们在心里面向神来祷告。慈爱的父神主，我们感谢你。此时此刻，我们站立在主你的宝座前，主，我们每一个人都是主你所拣选的，我们是你谦卑的器皿。阿们。求主你的荣耀光照我们，不看我们的罪恶，因为主你已经在十字架上用你的宝血洗净我们一切的污秽，阿们。让我们洁白如雪。主啊，这是何等的福分！我们为了这样的福分与恩典献上我们的感谢，也求主你在此时此刻充满我们每一个人的心中，不论是我们的弟兄姐妹此时站立在主你圣殿的里面，或者是在家里面透过直播参与在敬拜的当中的弟兄姐妹，还有在路上不辞辛苦赶来圣殿的路上，主你也保守他们的脚步。阿们。因为主你是信实的主，主你是安慰的主，主你是信实的。哈利路亚。阿们。我们感谢赞美主。阿们。哈利路亚。弟兄姐妹们，这时候我们要用使徒信经再一次来告白我们的信仰。请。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因圣灵感孕，由童贞女玛利亚所生，在本丢彼拉多手下受难，被钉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阴间，第三天从死人中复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圣而公之教会，我信圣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体的复活，我信永生。阿们。信是所望之事的实底，是未见之事的确据。我们相信在神没有难成的事。哈利路亚。阿们。阿们。让我们这时候用一个喜乐的心，要来敬拜赞美我们的神。铁柴中的信心可以将大山挪开，相信神的应许可以跨越困难，信心的祷告神都听见，大声地宣告，勇敢
Amen， 都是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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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men。哈利路亚！让我们用掌声归一切敬拜赞美给我们的神，因为我们的神的应许都是 Amen。哈利路亚！我们的国度属于神，因为神是信实的，神是我们一生的依靠。阿门。国度属于你，一切全能，一切荣耀永远属于你，天地都要跪拜，因你奇妙生命。天堂门打开，失望不在，一切荣耀永远属于你，没有人能阻挡，因你充满能力。万王之王，全地都要神歌唱，永恒的上帝 You are wonderful， You are wonderful， 让全地欢唱来赞美你，上帝直到永远光照大地，因为你奇妙生命，因为荣耀属于你，上帝直到永远荣耀属于你。国度属于你，一切全能，一切荣耀永远属于你，天地都要跪拜，因你奇妙生命。天堂门打开，失望不在，一切荣耀永远属于你，没有人能阻挡，因你充满能力。万王之王，全地都扬声歌唱，永恒的上帝 You are wonderful， You are wonderful， 让全地欢唱来赞美你，上帝直到永远光照大地，因为你奇妙生命，因为荣耀属于你，上帝直到永远荣耀属于你。万王之王，全地都要神歌唱，永恒的上帝 You are wonderful， You are wonderful， 让全地欢唱来赞美你，上帝直到永远光照大地，因为你奇妙生命，因为荣耀属于你，上帝直到永远荣耀。让我们再一次来宣告：万王之王，我们的神就在我们的当中。哈利路亚！万王之王，全地都要神歌唱，永恒的上帝 You are wonderful， You are wonderful， 让全地欢唱来赞美你，上帝直到永远光照大地，因为你奇妙生命，因为荣耀属于你，上帝直到永远荣耀属于你。哈利路亚！神的荣耀永远属于我们信实的神。哈利路亚！神是我们一生的依靠，耶和华是我们的牧者，阿门。我们必不致缺乏。阿阿门。哈利路亚！我们是主草场的羊，神的保守必看顾我们到永远。阿门。
主是我的牧者，唯一所需，在每个季节你爱你，你是供应者的神君王，你是我力量泉源，在高山我要赞美，在低谷我仍赞美，我不畏惧，不再畏惧，因你与我同行。在你的面前摆设筵席，有你的同在，我不怕遭害，恩惠与慈爱跟随着我，从今天直到永远。在高山我要赞美，在低谷我仍赞美，我不畏惧，不再畏惧，因你与我同。让我们举起我们手，再一次来宣告：在高山，无论得时不得时，我们都要赞美。哈利路亚！在低谷，我仍赞美，我不畏惧，不再畏惧，因你与我同行。我不被满意，我不被满意，在你同在里，祝福已降临，你超乎所求，求神灵恩膏我，求神灵恩膏我。你同在里，祝福已降临，你超乎所求。God you're so good to me, God you're so good to me, God you're so good to me, God you're so good, God you're so good。在高山我要赞美，在低谷我仍赞美，我不畏惧，不再畏惧，因你与我同行。在高山我要赞美，在低谷我仍赞美，这就是我们的心情，就是赞美的心情。因你与我同行，举起我们的手。在高山我要赞美，在低谷无论你的处境如何，我赞美的时候困难就躲开。哈利路亚！不再畏惧，因你与我。哈利路亚！感谢主。当我们刚刚在敬拜、在赞美的时候，弟兄姐妹，你领受到什么？你有没有觉得你的肚子是饱饱的？那个饱饱不是因为你早上吃很多，不是食物的饱，是圣灵的充满。阿们，阿们。你摸一下你的肚腹，现在是饱饱还是饿饿的？即便你饿饿的，但是呢，你里面却是充满的。因为我刚刚看到敬拜的时候，那个圣灵是不断的浇灌充满在我们当中。弟兄姐妹，不论国际的情势如何，在外面的冲突如何，我们的耶稣基督永远比这些更大。阿们，阿们。因为他是得胜的。阿们，阿们。
我们接下来要来 RPG 的祷告。牧师要提醒我们弟兄姐妹，当我们 RPG 祷告的时候，你必须要是在一个已经是成就的完成式里边。虽然下一刻、明天是你的未来，但是对耶稣而言，任何一个时刻都是他的现在式。阿们吗？阿们。并且是完成了，这是天国的原则。因此，我们下个礼拜要去街头布道。街头布道是下个礼拜的事情。然而，对神、对耶稣来讲呢，就是现在已经是做好的事情，而且是得胜的。我们的耶稣有没有打败仗过？没有，没有，他永远是得胜的，而且他是最后的那个冠军者。是弟兄姐妹，因此我们信他，我们都是冠军的。跟旁边你跟他说，街头布道你也冠军，街头布道你也冠军。这是神给我们属天的定律跟属天的使命，还有智慧跟信心。弟兄姐妹，这个时候我们要来为下个礼拜的街头布道。你对于路人，对于这些还没有信主的，你的心有没有一种的渴慕，期待我的邻居、市场上的朋友，哇，他们能够赶快来认识这个耶稣？有这样期待的，请举手一下。举手的数量让我确定要不要 RPG 祷告。好，为什么有人举这样子？还是你觉得管他死活？没有，大家都举很高，是因为当你成为基督徒的那一刻，你的身份就不同了。神他就说：“孩子，你去，因为你有这个能力，所以神拣选你。你知道吗？牧师常常在为立法院祷告，结果神印证了一件事情，我的祷告他听见了。因为上个礼拜我竟然在电视的新闻里边，人家在采访，然后画面上就看到我们在立法院在那里服侍的同工。阿们吗？阿们。神说你们为立法院祷告，他就为立法院祝福。阿们。阿们。好，现在我们两个人来，我们要来 RPG 为街头布道来祷告。哈利路亚！让我们的心预备好，让我们有勇气，不要气馁，不要灰心，心里面不要有任何一点的哎呀很难啊，我不要，没有，那是从仇敌来的谎言。勇敢的宣告，为街头布道我们的小组预备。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主，是当我们祷告的时候，主啊，每一句话，每一个字，主你都要给我们回应，因为你说在耶稣基督里的应许都是是的。谢谢主，主啊，是的，你让我们的眼睛，我们注目的焦点是在十字架上的耶稣，而不是地上所有的困难。谢谢主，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在主任长老的身上，使他的哈利路亚，神的爱充满，圣灵你运行，哈利路亚。我们每一个人心都愿意向主来敞开，我们每一个人的心都要被神你触摸，我们都要看到耶稣基督你如何喜悦我们所做的事情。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谢谢主，哈利路亚。你的祷告是大有功效的，你的宣告就因着耶稣基督都必要成就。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在高山，我要赞美在低谷。祷告完了，一起来敬拜。哈利路亚。我不畏惧，不再畏惧，因你与我同行。在高山，我要赞美在低谷，我仍赞美，我不畏惧，我不被满意，不再畏惧，因你与我同行，我不被满意。举起我们的手宣告，我不被满意，在你同在里，祝福已降临，你超乎所求，求圣灵恩膏我，大大的领受从圣灵来那求能力的恩膏。圣灵恩膏我，在你同在里，祝福已降临，你超乎所求，我不被满意。弟兄姐
要圣灵的恩膏，在你同在里，祝福已降临，你超乎所求，我不被满意，我不被满意，不被满意。在你同在里，圣灵与你祝同福在，已降祝临，福已在你的身超乎上，所求，超乎所求。求圣灵恩膏我，哈利路亚！求圣灵恩膏我，在你同在里，祝福已降临，你超乎所求。God you're so good to me， 神对你超级美好的，你举手。哈利路亚！是。God you're so good to me， God you're so good， God you're so good， God you're so good to me。 主耶稣对我们说：“当我钉在十字架，我是死了就死了，还是我是复活呢？复活，耶稣复活。”在我们的里面，你虽然对这个街头布道可能心里面呢觉得啊，我那一天可能很忙刚好有连假呢，我刚好可以逃掉。牧师要跟你说，这一次的街头布道是你的产业，也是你面对人，你接触那个路人的产业。阿们。神早就预备好，所以呢，我们每一个人，你回去走一走、玩一玩，可以赶快回来。为的就是要街头布道，阿们，阿们。神要再一次的洁净我们的土地，并且神要透过你来祝福台湾，神要透过你来祝福台湾，阿们吗？阿们。神要透过你来祝福你的家族，阿们吗？阿们。神已经把这福分下来了，所以我们要好好的来领受，预备好这个礼拜天，我们要街头布道，街头布道，街头布道，我们来喊3次街头布道，来，街头布道，街头布道。街头布道，阿们，阿们，阿们，把我们所有的赞美、荣耀都归给我们的神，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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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牧师要你转向旁边，你要跟他说，你的 RPG 超有能力，你的 RPG 超有能力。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这极为美好的同在。大家请坐。现在我们要来攻读圣经，圣经记载在路加福音2章41到52节，路加福音2章41到52节。请。每年到逾越节，他父母就上耶路撒冷去。当他12岁的时候，他们按着节期的规矩上去，守满了节期，他们回去。孩童耶稣仍旧在耶路撒冷，他的父母并不知道，以为他在同行的人中间走了1天的路程，就在亲族和熟识的人中找他。既找不着，就回耶路撒冷去找他。过了3天，就遇见他在殿里，坐在教师中间，一面听一面问。凡听见他的，都稀奇他的聪明和他的应对。他父母看见就很稀奇。他母亲对他说：“我儿，为什么像我们这样行呢？看啊，你父亲和我伤心来找你。”耶稣说：“为什么找我呢？岂不知我应当以我父的事为念吗？”他所说的这话，他们不明白。他就同他们下去，回到拿撒勒，并且顺从他们。他母亲把这一切的事都存在心里。耶稣的智慧和身量，并神和人喜爱他的心，都一起增长。圣经的话语攻读到这边，愿圣经的话成为我们随时的帮助。
接下来我们要请牧师来分享他正道的主题是亲子关系，亲子关系。亲爱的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感谢主，让我们一起在这里敬拜。每一次的敬拜所带出的能力，你要相信这是神护庇给你的，阿们。并且你可以经历他，透过你的敬拜，经历他跟你永远的同在，这是一件事实，阿们。所以感谢主，让我们有这样的美好的机会，好不好？我们举起我们的右手来，我们一起来宣告：来，永光教会是全属上帝，活出基督，披戴圣灵，充满荣耀与大能的教会。我们定义成全圣徒，活出命定，力行普世宣教的意向，使神的荣耀充满全地。阿们，阿们。感谢主，让我们能够如此的宣告，因为我们相信我们的教会是属基督的身体，是荣耀的身体，是神应允我们的。我们在这里聚会服事，都能够带出他的恩典跟祝福来，这是必然的一件事情哈。今天牧师透过这段经文，跟我们一起来思考这个题目亲子关系，亲子关系。如果你有跟着教会2年读经一次的话，你就知道我们已经读到哪里了，对不对？已经路加福音11章、12章了哈。那因为5月这是非常特别的，所以牧师透过这段经文，就是上个礼拜的经文，我们一起来思考这个题目哈。那路加福音牧师来做一个简介。路加福音的作者不是耶稣的门徒使徒，不是的，他是非犹太裔的一个他是医生哈，我们称他为路加，他的名字就是路加哈。那很特别。路加他没有跟随耶稣，但是路加怎么写路加福音呢？很特别哦，因为他透过听，然后问这些耶稣的门徒使徒，然后呢了解以后，就把它一一的记录下来，并且在一一记录下来的过程里面，我们看见他写得非常的清楚哈，写得非常清楚。他不但是写路加福音，他也写使徒行传。所以他跟保罗有一段时间是跟随着保罗去各处传福音的，那是一位神所拣选非常特别的哈。那我们看他所描述的耶稣，在路加福音里面，他特别强调的耶稣是人，是人子，是一个完全的人。好，所以他按着整个历史跟年代这样的一个走向来记录耶稣他所行所做的一切事情啊，那很特别所以主要的经文路加福音他写作的目的就是从第19章第10节，我们可以看见他说：“人子来，为要寻找拯救失丧的人。”这是路加福音非常重要，他写作的目的，在这一句话里面能够完全的表露出来哈。那路加很特别哦。他写作，我说他写了路加福音，还有哪一卷？使徒行传。你们有注意在听很棒2卷加起来等于是新约圣经的1/5的篇幅很特别所以你看他两卷的书信，它的合计经节是2138节。然后保罗写的书信也是很超厉害，对不对？哇，我们读了很多保罗的书信，它的节数总和是2033节所以路加写的比较多，对不对？哇，是一个非常特别，神所拣选使用，把耶稣所行所说的一切能够清清楚楚的记录下来的。所以我们说在新约里面是福音书，我们有说共观福音，对不对？然后共观福音就是马太、马可、路加这3卷可以比对，然后就可以看见耶稣所做的更全貌的，让我们能够来了解耶稣所做的跟所说的，对我们有极大的一个祝福。而特别在路加福音里面，他
路加他是一个医生，他的文笔非常好，而且他记录了很多很特别的，就是在路加福音书里面，我们看见第二章里面有4个诗篇哦，好，有4个诗玛利亚的尊主颂，我们都知道对不对？我心尊主为大，我以我的神为乐，有没有？哦，这是玛利亚的尊主颂，还有撒迦利亚的赞美神，还有天使天军的在至高之处荣耀归于上帝，地上平安归于他所喜悦的人，对不对？我们都会背了，这都是路加福音写得非常清楚的。还有西门颂，哇！不但这样，如果我们读路加福音能够更知道它的脉络的话，我们读到11章12章以后会更清楚了解。那整个脉络是怎么样记录的呢？就是第一，他从介绍人子开始，然后第二，他提到的是人子耶稣的侍奉，然后第三开始就是人子被拒绝了，从第9章开始。所以我们现在今天读第12章，都会看见耶稣行了很多神迹奇事，说了很多真理属天的，但是很多人都听不懂，台语叫做阿听雷，听懂吗？不懂哦，那你就跟当时候的以色列人一样哈，阿听雷，听不懂没关系的。但我们现在读，我们懂了哈。那最后再记述他的被杀，然后复活。所以这4阶段在路加福音里面，我们读就会非常清楚来了解哈。感谢主啊！从这样的记述里面，我们就看见很特别的，因为在马太也有记录了耶稣的家谱，对不对？但是路加很特别，因为马太记录他追溯到哪里？他的祖先亚伯拉罕，但是路加是追溯到上帝创造的始祖亚当。那在告诉我们什么？告诉我们很清楚，耶稣基督就是全人类的救主，他是为了全人类降世为人来到这世上的，很清楚告诉我们，他是世界上每一个人都需要的。从神创造亚当开始，就需要救恩，到如今到未来，他都清楚知道。这是路加福音非常清楚告诉我们的。而如此，我们就知道人人都需要耶稣，对不对？因为他就是我们人类的救主。我们一起来说这句话来：人人都需要耶稣，他是人类的救主。是的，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过去是邀请人来参加我们的幸福小组、我们的细胞小组、我们的手作桌游，邀请人来。而现在呢，我们更勇敢的要上街头布道。为什么我们有这样确信？是因为我们知道，就是医生路加告诉我们，他是全人类的救主，他不是专属于以色列人的，不是亚伯拉罕的血脉的，不是属灵的血脉，真以色列人，我们都可以。而神更喜悦他的救恩是为全人类所预备的，这是你我要很清楚的这一件事情。所以我们感谢主，在5月的时候，教会我们都很注重的，我们称它为家庭月。牧师今天用这一段经文再次的提醒我们，我们一起来努力，在信仰当中，我们建造一个很甜蜜的、很有盼望，而且能够很世代传承的一个亲子的关系。这对我们来讲，从信仰里面所带出的祝福，是人人可以得着的，并且我们用心在这区块，就是对我们的社会、对我们的国家、对我们的后代有最好的交代哦。所以这是你我今天可以一起来学习的哈。我们了解基督教的信仰是非常重视婚姻跟家庭的，好，非常的重视孝道的宗教哦，所以有的人过去我们的台湾的这些人对基督教信仰的误解有没有？讲你这是信教的是那死无人靠，有没有？这是非常大的一个错误啊！如果我们很明白、很了解我们的信仰所谈到的话，那我们就明白
当我们要尊主为大的时候，你就知道，跟人的关系最基础是从家庭开始。如果你跟家庭的关系不好，你甭想你的关系在外面可以做得多好，即便你努力做的都是表面上的。这是可以让我们来了解。所以婚姻是关系家庭的幸福的，而家庭是关系社会的安定，对不对？我们看这些比较反社会的这些的我们的子弟，追溯回去都是家庭不健全的比较多，这是非常可惜的一件事情。而亲子的关系也是关系到我们的子女的未来，所以这个是环环相扣的。就是我们在信仰上我们要了解，并且我们一定要执着这份信仰，要好好的传下去。所以你重视亲子关系吗？你重视吗？如果你重视，你跟隔壁说，我非常重视亲子关系。来，对，不管你现在是几岁了，你不管几岁还是有亲子关系，对不对？还是有啊，不管你年龄多小，还是有亲子关系哦。这亲子关系是离不了我们的生活的，我们应该要好好的来重视这个部分哈。所以牧师跟大家我们一起来学习，用信仰来建立我们的亲子关系。我们看今天所读的经文的上一节经文很特别，这里记载耶稣从出生到12岁这当中的年岁他是怎么过的啊？圣经记载描述，路加描述说，孩子渐渐长大，强壮起来，充满智慧，又有神的恩在他身上。你愿意你的孩子是这样被祝福的吗？你愿意你看见你的孩子是这样渐渐长大，强壮的，是蛮有智慧的，是蛮有神的恩典的？说阿们。对，我相信，如果耶稣能够这样被神祝福，被父母所用心的培育之下，可以这样子来描述的话，这就是在告诉我们，凡是奉耶稣基督的名来建立婚姻跟家庭的，他的后代都能够同等的权利，可以享受这样孩子渐渐长大，强壮起来，充满智慧，又有神的恩在他身上。阿们。这是你我可以享有的，不要把它忽略到，也不要把它忽略掉，也不要把它认为说不可能。不，你就宣告，不断的宣告，这是你的权柄，这是神给你的权利，你应该不断宣告。阿们。所以感谢主哦，健康的基督徒的家庭，他的孩童都应该是被这样来称呼，被这样来描述形容，这是理所当然的一件事情。我们看见神特别拣选约瑟跟玛利亚，让他的神的儿子耶稣基督能够在他们的家庭环境长大。那我们就看见，因为这一对神所拣选的夫妻是怎么样？是忠心服侍神的。所以圣经这样描述在整个神对差遣天使来对玛利亚说的时候，他都重复一个事情，就是他怎么样知道事情，就怎么样把它存在哪里？存在心里。然后呢，不断的反复思考。这是聪明的女人。阿们。这是聪明的女人。你是聪明的女人吗？听到事情存起来，不断的反复思考，选择神要你选择的，然后就不断宣告，不断宣告，宣告到什么时候？祷告到什么时候？祷告到你所求的应许。阿们。这就是我们所必要的。所以感谢主，我们看约瑟跟玛利亚，他们按着犹太人的惯例，犹太人他们有3大节期，节期的时候他们都会习惯跟邻舍一起，然后上耶路撒冷去朝圣或者去敬拜，这是他们的习惯哦。所以很特别的哈。逾越节
我们也知道耶稣在逾越节的时候，这是他第一次上耶路撒冷的圣殿去。那逾越节当然是纪念神拯救那为奴的以色列人出埃及，对不对？然后带到哪里跟他们立约？什么山？西乃山哦，哇，这是很重要的哈，一个身份的改变，你要经历西乃山之约，阿们。你跟隔壁说，你要经历西乃山之约，这是非常的重要。基督徒，如果你没有经历西乃山，我说你还是罪的奴隶，你还是被罪恶所辖制的。你如果经历西乃山，你遇见了神，知道他对你所安排的一切的话，那你就明白你的身份会因为你承认他是你的神，承认他是你的天父，你就转换了身份，你的身份就成为天父所爱的儿女，阿们。你就成为基督的肢体，同在基督的身体教会里面，被形塑属神的形象，属神的样式，这是你我可以得着的。所以我们感谢主。西乃山逾越节这件事情，这个节期是在犹太人的正月元月的时候呢。那在我们的阳历就是西元呢，是在3、4月哦。牧师特别有去查，今年是在4月12号到20号，就是今年的逾越节。过了没？过了。逾越节这样可以，你知道有几天吗？有7天哦，有7天，7天，他们过逾越节需要有7天的时间哈。那我们看，当耶稣12岁的时候，约瑟跟玛利亚就按着节期的规矩带他上耶路撒冷去。亲爱的弟兄姐妹，愿神帮助我们能够明白，如果你对你的家庭有所期待，你对你的孩子有所盼望，你跟你的父母的关系期待可以更棒更好的话，你就重新回到神所创造的家庭跟婚姻的关系，重新来看待的时候，你才会去发现那真正的爱是什么，你才懂得怎么样为家庭带出更美好的祝福。这是我深信的，而我也在执行，也在领受。我相信在永光教会的每一个家庭都可以领受这恩典，阿们。这是我们所需要的啊。所以宗教信仰是家庭和乐的基石，你确信吗？我们来宣告，来，宗教信仰是家庭和乐的基石。是的，这是我们可以宣告的一件事，并且我们相信我们可以达到这和乐的家庭，是因为我们以基督的信仰为中心。所以感谢主，12岁在犹太人来讲，孩子就会被称为是律法之子哈。那你现在是律法之子的举手一下。OK， 在这里的应该每一个都是哈，都是12岁以上的，对不对？当然我们不是犹太人，但是我们在神的信仰里面，我们知道当你到这个时刻的时候，你就应该可以说我可以确信我这份信仰。好，所以我们长老教会过去就有定几岁可以成人洗礼，有没有？那小时候坚信礼的几岁可以坚信礼等等的。当然我们现在都慢慢的看见，现在孩子成熟的快所以就把年龄就怎么样越压低这是可以的我们知道他们可以享受律法的约束，也可以享受律法所赋予给他们的权利这是因为在犹太人12岁以上就被称为律法之子。那过去他们的习惯是这样，我就记得我小时候也是这样。小时候礼拜天早上要去礼拜爸爸妈妈他们都会预备好，叫我们也预备好，然后全家要出门的时候都会跟邻舍说什么来去礼拜来去礼拜有没有？不管他有没有信主我妈妈一定会邀他们那如果信主的更容易，对不对？哇，大家来走，预备好了没有？赶快走哇，如果那个路程是比较远的话更需要同伴，对不对？以前我们家附近没有教会就爸爸妈妈的时代，他们都要骑脚踏车从高雄的顶金到旧城去然后
早上要去都还要那个预备那个中午跟晚餐，因为早上礼拜完以后啊，吃饱饭休息一下，下午3点还有一个礼拜，礼拜完呢就又要吃晚餐了，吃晚餐才回家，所以他们要礼拜天预备2顿的饭食哦，不是便当咯，就是调个扁担哦，对，就这样带去教会，那很特别，因为路程遥远都会结伴而行。那当时耶稣的时代也是这样，而且他们习惯孩子有伴嘛，他们就会戏耍啦，然后跟妇女，他们基本上会在前面走。那成年的男生就会比较往后也有一点保护嘛然后他们会约定今天下午6点的时候，我们在哪一个地点我们这一家就在那里要过夜嘛，要吃晚餐，对不对？起点要到那里如果这一段路程呢，因为大家有伴嘛，所以就一起玩耍，那是 OK 的，所以才会有这样的一个情况。圣经记载有没有？他们在这样的一个逾越节去敬拜完以后回家的路程，已经过了1天，怎么才发现孩子不见了？你这父母怎么当的？不，那是过去的一个习惯，孩子都会同在一起嘛，结伴而行。那我们看，当约瑟跟玛利亚找不着耶稣的时候，他们心想的不是继续在前面找后面找，不是，他们知道有一件事情一定会发生，所以他们就回去耶路撒冷圣殿找。很特别圣经这样告诉我们，过了3天，他们找着他的时候，他是在圣殿里面坐在教师中间，一面听一面问。教师是谁呢？就是经学师，我们也称为什么？经学师也称为什么？拉比，有没有？拉比老师嘛，对不对？或者祭司，这些犹太的首领，他们会习惯就是每逢大节庆的时候，很多人都回来耶路撒冷那有很多有关律法的问题传统习俗的问题，他们有的人不太了解，他们就回到这里来问这一些犹太的领袖、祭司啦、拉比啦，我们也称为他经学师的，这教导旧约5经的这些会来问他们那很特别的，他们会在那里公开比如说可能在圣诞节之前牧师跟长老就坐在这里提问几岁可以洗礼有没有我家那个除偶像怎么处理有没有有很多问题，对不对那我们就看见，对这些祭司或经学师，他们会很期待百姓提问给他们，并且他们很用心的会做教导，而且他们对孩子是很有耐心的因为他们从小就会教导，这是父母该有的责任，要教导孩子关于神的事情，关于以色列的传统，关于神怎么样拣选以色列人出埃及这件事件，他们要说得非常清楚我们是神所拣选的，是神特别宠爱的子民你要确认你的身份，是吧？你要持守这一切，保守你的圣洁，能够单一的，能够单单的敬畏耶和华上帝。他们都会这样的来教导，所以我们看见耶稣在这些老师的面前，他可以这样。圣经就告诉我们，凡听见他所说的，都会很稀奇他的聪明跟他对应的话语呢。那我们就理解说，他从小开始，约瑟玛利亚是何等用心，把该给他明白的，他都教训告诉他，让他能够明白来遵守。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求神帮助我们。圣经箴言岂不是告诉我们吗？我们一起来读，来，教养孩童，使他走当行的道，就是到老他也不偏离。箴言22篇第6节，是的，这是你我所应该的，这是
犹太人的智慧，犹太人的智慧，教养孩子，叫他当行的道。也许你告诉他，他会叛逆不理你，没关系，你继续要尽你父母的责任，你该说的还是说，因为你该说的不说，是你亏欠了他。当你该说的说的时候，你就求神帮助他，让这个孩子的心是柔软的。可能当时的反应是非常的敌对的，是不理的，但是都听进去了。我相信这样的果效必然在他的生命当中发生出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就是一个案例。年少的时候，就觉得我不如哥哥们，所以有一点叛逆，有没有？想尽办法要逃离，逃家，想尽办法就要做自己，但是自己做得来吗？真的是做不来。但是父母总是在暗地里面一直为我祷告，而这一直为我祷告有没有果效？有啦。当我回头的时候，我就发现原来我的生命当中恩典满溢啊，并且我紧抓住这样父母对我的祝福，我相信神对我不离不弃，并且他会丰丰富富的把恩典赐给我。所以我感谢主。后来我的哥哥姐姐们，我的爸爸妈妈以我为荣，因为我尊主为大，因为我尊重他们。我回想过去的日子，我就知道他们是何等的爱我。当时候呢，听得下去吗？听不下去啦，哪有听得下去？想做自己啊，对不对？但是跌跌撞撞以后，还是知道回来神的殿，回来家才是一条蒙福的道路。所以求神给我们有这样的一个看见，给孩子最好的是圣经，不是手机。阿们。现在我们都给手机，但是你叫他，你用手机也要读圣经，那好不好？我手机给你，每一天跟着我，按着教会的步骤，2年读1次圣经，那可以吗？对啊，本来手机就要给他的嘛，就给他最好的一个要求，要读圣经。神的话一进他的心，我知道那个果效是超乎我们所想象的，能够成就神的祝福在他的身上。所以愿神也帮助我们，我们不管哪一个阶段，我们总是要用基督的信仰来检视我们的亲子关系、家庭的关系如何。我们看耶稣的母亲找着他的时候，他们的对话让我们可以很棒的学习。他母亲对他说：我儿，为什么像我这样行呢？看啊，你父亲和我伤心来找你啊，我们好急。想说12岁的你跑到哪里去了？哇，对，父母真的很着急，对不对？所以他们是的，真的很伤心的很伤心的，很慌张的来找着了耶稣。然后耶稣怎么回应说：为什么找我呢？岂不知我应当以我父的事为念吗？耶稣讲了这句话，圣经这样描述他的父母，其实当下是听不懂的，不晓得到底他说这句话是什么问题，是什么事，是什么情况。然而你知道吗？当我们在看这句话的时候，发现一件事情，我们以为耶稣要出来传道的时候，然后在施洗约翰受洗的时候，天开了，圣灵降下，像鸽子在他的头上，对不对？然后有声音对他说：你是我的爱子，你们要听他的，他是我的爱子，你们要顺从他，听他的。我们以为那时候耶稣才明白说：我是上帝所拣选的来到世上独一的儿子。不是。我们发现原来他在12岁的时候就明白这个关系呢，很特别真的是很特别他第一次上圣殿，竟然就可以坐在那里，竟然他所说的这一些旧约摩西五经的这一些教会圣殿里面一切的事情，好像他非常的熟悉呢。他好像在那时候，也许更早一点，他就有这样的一个觉悟，
他跟神的那很特别的亲密的关系是别人所没有的，所以他在跟他的父母说：“我当以我天父的事为念呐。”呀，亲爱的弟兄姐妹，牧师看到这里的时候，反而又有一个意念进来了。如果你是耶稣，你知道你将来是大有能力的，可以医病赶鬼的，可以叫人从死里复活的话，你会怎么样？眼睛长在哪里？啊？眼睛掉在哪里？可能会掉在额头上的，嘿，哈哈哈哈哈哈，对不对？对不对？也许会有这样也许会有这样。那我心想说，他没有呢，他没有因这超级无敌的关系骄傲没有。圣经告诉我们，他就同父母回去，并且顺服他们，很棒的。我们在看社会上有很多这样的一个案例，让我们心里很痛的，对不对？哇！人家都好赞美，哇，这对夫妇好厉害哦！你看他3个儿子都出门，哇，都怎么样？哇，都培育他们很棒的，都出国去，哇，都读博士。你看，都在国外有好的这个工作啊，哇，都留在国外。上次我有说一个故事，对不对？有没有记得吗？有没有一个老教授的故事？有没有记得？还重新再回去看那个讲道片，老教授说：“哇，你超厉害的，3个孩子都在国外，你看都跟着你一样哦，哇，他们真的很有成就，真的太厉害了。”老教授儿子有一个什么，他的学生对不对？每天陪伴他，邻居说这个学生心机很坏，对不对？想的是老教授的财产，对不对？爸爸，你不要被骗了！我说我哪会被骗？我教授呢，对不对会教的授，不是，那不管怎么样，我们看，在现实的社会里面，确实是这样。当孩子功成名就的时候，就会怎么样？轻忽自己的父母父母原来你们就是这么的平凡。他没想到他是从平凡里面被父母怎么样？提拔上来的，忘了父母的恩了，那是不是很可惜？所以求神帮助我们，在我们的教会里面，你越博学多闻，功成名就，你就应该更懂得尊荣你的父母。阿们。因为你是出于他们，被他们所成全的，你应该知道这是理所当然的。所以愿神给我们能够有这样的看见，无论哪一个阶段的年龄，你都应该用基督的信仰来看待你的家，你家的任何的关系，你都应该用基督的信仰来看。如果有一点不足的话，你就跟神求，这是神乐意给我们的。你要相信你的权柄，神给你祷告的权柄，你可以好好的来应用。所以应该用基督的爱来检视家庭的关系。我们一起来说，来以基督的爱检视家庭关系，对，这是必要的一件事情。不管你现在的情况处境怎么样，你都可以来的，都有机会的，因为这是神为我们所预备给我们的。所以你家有吊挂这个叫做“基督是我家之主”的，举手一下来。没有的，下礼拜去买OK， 放下。你看，大概有一半的人会吊，对不对？基督是我家之主，对。我们要不断如此的宣告，基督是我家之主，要不断的宣告基督是我家之主。从小我教导2个孩子要背这个基督是我家之主，因为这是我跟他们当中的通关密语。如果他们不小心被坏人劫走的话，打电话回来第一个就是通关密语先说要他们背起来，有没有？如果讲错的话，这不是我孩子，你们评我，对不对？基督是我家的，小时候就要他们背，你看我心机多重啊！但是我知道这是神的祝福，阿们。这是神的祝福所以全家归主，全家敬拜
全家服侍，这是我们也不断提醒的，对不对？2025全家归主，是我们更乐意全家敬拜，一起敬拜。我们更乐意看见怎么样？全家一起服侍。有时候我们看到，我们的服侍啊是全家的，有没有？哇，很棒哦！早上第一场我就看佑伟跟他的姐姐文君，对不对？我说早上第一场最喜乐的是谁？你知道吗？就是他阿嬷，看到2个孙子在上面服侍神，他最喜乐。跳不太来，他还是要跟着跳，因为黑关笋那里啊，我那边做，这是很喜乐的，这就是我们看可以乐见的。不要失望哦，一定有机会的。我们好好的培育，把信仰好好的传承，都能够实现这样全家服侍，这是神所喜悦的。所以，如果你用这份信仰来经营你的家，经营你的婚姻、亲子关系的话，你就要相信你我一定都可以享有耶稣的 DNA。这 DNA 圣经52节就是告诉我们，耶稣的智慧和身量，并神和人喜爱他的心都一起增长。阿们。你愿意你的孩子，不管他现在几岁你愿意你的孩子是这样的吗？智慧跟限量、身量跟年纪是一起增长的。越有年纪，智慧是越来越多的，是越熟练的，这是必然的。神跟人喜爱他的心是可以一起增长的。你可以相信你的家是可以被这样祝福吗？阿们。这是理所当然的，这是理所当然。我再次说，你有这权柄，阿们。你有这权柄祝福你的家，可以看见你的孩子、你的家是身量、智慧可以一起增长，神跟人爱你们的心也都一起增长。愿神给我们有这样的看见。所以，如果你的家可以这样的话，你就要可以宣告：我家散发基督馨香之气了。阿们。好，我们一起来宣告：来，我家散发基督馨香之气。是的，散发基督馨香之气。那我们说，如果这个信仰头好大，怪怪的，那表示他没有打瞌睡。如果你相信这位信仰，是因为你有属灵的家，就是教会，在永光教会这里被培育，这里一起来成全这份信仰，成为你的祝福，你就可以带这份信仰回到你的家，来建造属神所喜悦的。所以这是你我所可以乐见的，并且在神的教会永光教会，就是神为你我所预备的。在这里我们知道，我们委身在这里，教会就委身在你的身上。阿们。所以我们感谢主，我们永光教会，你知道吗？我们搬来到这个新的地方几年了？我们已经超过22年了，在这个地方。但是我们感谢主因为弟兄姐妹把这里当作家，有没有？我甚至敢说，这里有时候比你家还干净。要不要我去图集看看？好，因为我们很用心，我们同工很用心来经营属灵的家，所以我们看23年了，我们还是保持的这样非常的新。而最近我们发现有一些老旧20几年了嘛，心脏就有一点问题对不对我们的冷气上个礼拜这样有没有？第一场的最辛苦上个礼拜。刚才第一场也是很热内，然后神就感动我说，叫同工重新开机。一重新开机10分钟后，我们就觉得有冷气了，但是我们还是有坏了一组，下个礼拜还是要把它修理。包括我们这几个礼拜，我们重新粉刷，让整个是一个新的样貌出来。但是我求神帮助我们。如果你看为这就是你的家，我们就一起来经营，一起来经营我们的家，
让这个家继续为主来发光。阿们。所以需要你付出心力的时候，需要你付出感动，有感动为教会来奉献的时候，你都可以依着这感动来做。因为你如果把这里看作是你的家，你就应该更愿意的付上代价来。所以愿神让我们有这样的一个感动继续为我们的教会在服事上，在金钱的奉献上，在体力的奉献上，更看到更多人愿意摆上，因为这是你我的家。愿神祝福我们，阿们。所以我们一起来说，来，我们献上心力，让永光继续发光，阿们。是神给我们永光这个名号，是可以继续永远为他而发光的哈。所以感谢主。那下个礼拜呢，我们这一个家又有一个要上街头喽，阿们。你跟隔壁说，我们要上街头。对，我们不是抗议，不是的，我们有清楚的目的，我们要把生命当中最好的分享给别人，对不对？对，你生命当中最好的是什么？你可以乐见的别人得着的是什么？就是基督的福音，因为福音本是神的大能，阿们。所以把福音给别人，就是把神的大能分赐给他们，让他们靠着神的大能能够突破他们的困境苦境，阿们。那好不好？很棒啊，这是我们对这个社区极大的祝福哦。所以我们下个礼拜我们一起要上街头，真是很喜乐的一件事情。你记得吗？我们上次我们的街头布道的结果是什么样吗？我们有210个人上街头，对不对？街头布道，我们这样接触了1055个人，对不对？我们有236个人有跟我们一起把福音卡读完，或者我们为他祝福完，有没有？这都是我们跟耶稣一起做工的。你知道吗？在路加福音里面，耶稣就有记载2次哦。他差派门徒出去，是2个人一起出去哦。第一次差派12个门徒，哇！第10章我们刚读过嘛哈。第10章他就差派70个人，有没有？也是2个人带着权柄出去。如果哪一家拒绝你，没有关系，那个恩典是你的，福分是你的哦。他们不愿意，你就可以收回来，那是你的。这是耶稣所应许的，阿们。所以你怕拒绝吗？不用怕，因为被拒绝的祝福更大，阿们。所以我们要有信心。好，下个礼拜我们要一起出去，这是我们教会一起要行动的，整个教会我们一起出去传福音。所以礼拜1、礼拜2早上我们有禁食的祷告的时间哦。那礼拜3、礼拜4是晚上，都在小组集结，先祷告会，即是祷告会，街头布道祷告会，大概半小时以后再分小组出去。那你们的小组在这个礼拜就要再练习一下那个福音卡，好不好？我们在找小组的时候，我们用一点时间，大家一起来复习，甚至可以说，这次6月1号我们2个人就一起，好不好？也可以直接就分好了，那就很轻快的。我们礼拜天我们9点开始，礼拜10点多就可以在一个祷告以后，我们就可以出去几分钟，出去传福音几分钟就可以，40分钟就可以咯。40分钟是不是很快？如果上课还不到1节嘞，有没有？但我们用40分钟，可以叫这么多人能够听到福音，这是神给我们的机会，阿们。因为我们坐落在人口稠密的地方，太棒了。那如果像我们早期在那个鱼池40分钟大概可以遇见几个人，槟榔树比较多了，对。但是神给我们在这里，就是给我们这等美好的机会。所以下礼拜我们要一起来我们要一起来，让我们2个人，甚至今天如果你还没在小组的，你说没关系，我可以登记一下你要登记我们要为你预备一个点心结束的时候有点心，大家在这里同享
小组的直接跟小组长报名，那没有的我们直接在后面。后面的同工记得哦，等一下上会之前提醒大家，提醒大家，下个礼拜要参加街头布道的，写一下名字，写名字就可以了，去的都不用，因为我都认识你，阿们，太棒了感谢主OK， 好，那今天刚才我们已经有整队了，你知道吗？刚才潘牧师有带我们为下个礼拜的街头布道祷告，哇，这是很棒的一件事情所以我们要做得胜的宣告，做得胜的宣告好，所以要预约要预约下个礼拜。那在周间的时候，你也找一个时段，可以跟我们一起禁食祷告，为下个礼拜有好的天气，阿们。我们上次是怎么样？下雨天，对不对？但是下雨天我们还是超厉害的，大家跑不掉，都在躲雨太好了！原来这个也是一个上帝的作为的方式真的是超乎我们想象，对不对？那下礼拜那怎么办？叫他们跑不掉，不晓得神用新的方式没有？我们下礼拜拭目以待，好不好？回来再回报，说这个超厉害的，上帝用这个方式叫他定住，跑不掉，一定有的，我相信一定有。我们宣告就有，阿们。OK， 好，来，耶稣差遣，永光接旨，使命必达。我们一起来说，来，耶稣差遣，永光接旨，使命必达。再一次。耶稣差遣，永光接旨，使命必达。因为这是耶稣命令我们的，是天父上帝命令我们的，那是圣旨，对不对？圣旨所以我们一定要接旨。很多教会只是口头上我们是宣教的教会，但是没有真正的行动，是很可惜。所以神给我们在这个时代，在台湾，在一间的教会，我们有这样的一个行动，我相信会成为众教会的祝福，阿们。而这样的一个奇迹的创造，是你我共同来成全的，是我们乐意跟耶稣同行，因为耶稣差遣我们，就差派圣灵在前头引导我们，阿们。所以我们下个礼拜你要相信圣灵就在前面带我们，阿们。那你害怕吗？不害怕，因为被拒绝的恩典更大。太好了，感谢主，感谢主。但是你不要说，你还没讲，那就一个不是你至少也要讲什么？讲耶稣吧，对不对？讲教会吧，像我祝福你吧，有没有？对呀，耶稣祝福你啊，对不对？我来请问一下，有没有？至少第一、第二个问题也可以问完，对不对？这样就是接触了，阿们。感谢主给我们有这样的一个看见。好，我们一起来读今天的经文经句来。这家是永生神的教会，真理的柱石和根。提摩太前书3章15节 B。再一次来，这家是永生神的教会，真理的柱石和根基。提摩太前书3章15节 B。如果重读的话，你怎么读呢？我们一起来重读看看来，这家是永生神的教会，永生神的教会是真理的柱石，真理的柱石和根基。我们再读一次来，这家是永生神的教会，真理的柱石和根基。提摩太后3章15节 B。前书3章15节 B。可以把它尽量背起来。好，那宣读怎么宣读？我宣告，永光教会是神的教会，是永生神的教会。我宣告，永光是真理的柱石和根基。阿们。对，我宣告，我住在永生神的教会里。阿们。阿们。这是我们可以宣告的。OK， 好，我们请起立，我们要来唱这首诗歌。宣告未来，赞美神就同在，以盼望搭建时代，赞美神就同在，
赞美，也用动作来表达我们对神的爱戴。以信心宣告未来，赞美神就同在，以盼望到天时代，赞美神就同在，把眼光收拾起来，定焦耶稣的爱，以赞美充满胸怀，绽放生命光彩。只要赞美，再赞美，天堂就为我开。只要相信，再相信，道路就铺起来。哦，赞美，赞美，再赞美，天堂的门就打开。哦，相信，相信，再相信，道路就铺起来。脚踏动动节拍，双脚左右摇摆，双手微微张开，下巴拼命示爱，手掌搭上福牌，心情飞扬起来，口开心开灵开，全人献上敬拜。脚踏动动节拍，双脚左右摇摆，双手微微张开，下巴拼命示爱，手掌搭上福牌，心情飞扬起来，口开心开灵开，全人献上敬拜。只要赞美，再赞美，天堂就为我开。只要相信，再相信，道路就铺起来。哦，赞美，赞美，再赞美，天堂的门就打开。哦，相信，相信，再相信，道路就铺起来。哦，相信，相信，再相信，道路就铺起来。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感谢主，这是一个喜乐的家，是一个赞美跳舞的家。阿门。阿门。是可以把心完全交托于神的家，把家庭也交在主的手中。阿门。阿门。愿神听我们的祷告，应允我们，耶稣的家就成为我们的家，因为这是耶稣所建立属他的身体。所以愿主引导我们，让我们确认我们是属他的，他为我们所预备一切的福分必成就在我们当中。阿门。父神，谢谢你给我们今天可以敬拜服侍你。当我们来到这家的时候，这是永生神的家，是带着权柄能力的，让我们也确信我们把这权柄跟能力可以带回我们的家，让我们建造的家是以基督为一家之主的，并且按着你所应许的能够成就在我们家，不管是夫妻的关系、亲子的关系跟亲友的关系，都能够是和谐的，是喜乐的，是带出能力跟祝福的。感谢你听我们祷告，为我们这家下个礼拜可以为你出征而感谢，让我们带着信心跟权柄说，我们是传福音的教会，我是传福音的基督徒。谢谢你给我们这能力跟权柄，祷告奉耶稣基督宝贵的圣名求，阿门。阿门。好，弟兄姐妹请坐。奉献是回应信心的爱跟信心的行动，让我们用感恩的心跟敬虔的态度来奉献。今日到主施恩座前，
奉献。我愿生命触摸，重新的灵，得到主恩，诚心所愿，甘心乐意，全心全意，一切所有都属你，恩上加恩，力上加力，分别为圣归于你。兄姐，请起立。世人作前，谦卑领受生命活泉，生灵触摸，重新的灵，得到主恩，诚心所愿，甘心乐意，全心全意，一切所有都属你，恩上加恩，力上加力，分别为圣归于你，恩上加恩，力上加力，分别为圣归于你。兄姐，请坐。事工分享，有请潘牧师。弟兄姐妹们，大家平安！非常的高兴回到永光，一起来敬拜神。那这个时候，我们要一起来关心教会的事工。我们现在的导读来到路加福音12章。好，我们一起来念，好吗？好，来念台语的，哇，念华语的，好了哈。好，来，请你们只要求他的国，这些东西就必加给你们了。路加福音12章31节，来，再来第二次。你们只要求他的国，这些东西就必加给你们了。路加福音12章31。好，当我们每天吃进神的话语，就成为我们的养分哈。好，所以呢，我们要记得每一天都要有神的话语进来，充满在我们里面。好，接着，好，这个是在上个礼拜我们的儿童牧区呢，他们我是金句王的比赛哈所以呢有这么多人来参加我一直看我还不晓得那个是做什么的哈。好，就是我们儿童牧区哈，他们参加了哈每一个人会对圣经他们还要背圣经目录，新旧约圣经目录会背的举手一下，在座的，哇。不会的要去上亲子礼拜哦。好，他们小朋友呢把新旧约背起来了，然后呢再来翻圣经速度比赛，新约旧约。好，来马拉基书，看来我们大家谁来比赛一下，看谁翻得比较快。这个是对圣经熟读好，可能改天呢牧师也来举办我们成人的新旧约目录的比赛哈。好，我们也来举办，我是金句王，好，看哪一组是金句王哈。好，接下来，好我们下个礼拜是街头的布道日，所以呢，我们9点我们联合礼拜我们是第2场的10点45分，我们记忆中是10点45分，跟旁边的你看到说下礼拜是9点礼拜。所以呢，我们的小孩、儿童呢，他们呢会拿着5色书呢，然后钥匙圈，然后也要跟着家长，跟着我们一起出去街头布道。早上呢，第1场牧师已经在儿童牧区那边亲子礼拜已经跟他们操练过，牧师呢随便找5个小孩都会讲，好厉害哦，都讲得很好哦。有叶子，然后有什么？哇，每一个孩子都讲得非常好。
真是神的智慧充满在他们里面。所以下个礼拜呢，有这一位青年呢 ，Shadia 从荷兰，然后呢，还有另外一个他的朋友，然后他要来到我们永光，在这里他要分享他在荷兰的教会他的宣教。那他礼拜六晚上呢，会在我们的青少年来主领，来带我们的青少年。那他本身呢，在新媒体方面也是专家，所以他下个礼拜也要利用这个机会，跟我们的青少年来分享他自己的生命，他自己的布道经验，还有在新媒体的部分。所以呢，来到教会的孩子真的是资源非常的多。所以如果你的小孩没有在教会，不仅这个信仰对他是唯一重要的，你一定要把他带到教会来，因为这是你给他最大的产业。阿们吗？阿们。好，再来。那我们街头布道呢，下个礼拜有这一些的事前的祷告会，因为我们如果没有祷告会，求神的灵与我们同在，给我们信心，我们在布道上面，我们有时候会软弱，甚至呢，仇敌呢也会借机来让我们的心呢产生很多听到一些谎言。所以呢，我们一定要坚定我们的信心，我们要从禁食祷告开始哈。好，所以1、2、3、4呢，那你的小组呢，在那一天之前的半个小时要准时哦，哈，要准时，每一个人一定要来祷告，跟旁边的人，你跟他说，禁食祷告会，你一定要来。好，那小组长铁三角要提醒我们的组员，因为这个祷告是一个遮盖，这个祷告呢是一个能力哦，哈，所以呢，我们不轻忽它，我们一定要领受圣灵的同在。好，接下来，好，那我们呢，6月的第2个礼拜是受洗，然后圣餐日，所以呢，我们在座的如果你还没有受洗的，你今天就可以报名来受洗，成为神福气的儿女哈。好，接着，那我们下个礼拜呢，街头布道完回来，我们小组呢会来分享，然后你接触到的人，然后有多少人决志，还有一个我们的那个福音卡要带来，福音卡，你身上有福音卡的举手。你已经拿了好几次了，怎么没有举手？应该大家都有。那个福音卡是你自己要对对方谈的，所以下个礼拜记得，好，这个是福音卡哈，记得要把你的福音卡带来哦哈。如果你有的话，就不用再拿新啊；如果有的话，你就拿来哈，我们的福音卡。好，接着来。我们要先登记，因为呢，我们要预备点心哦，哈，所以如果没有登记的话，我们就不晓得要预备分量，好，所以我们今天到下个礼拜，我们都要来登记，每一个人都要走出去，每一个人都要因着你走出去，就这个土地就得祝福了。好，接下来，好，那这是我们上一周的幸福小组。哇，每一个小组都非常的精彩，并且他们的辅长呢，在分享的时候都充满了从神来的能力，真的每一个都像布道达人哈，非常的棒。我们用掌声来谢谢这一些的辅长们，哇，真是让我们非常的佩服，也很感动啊！上帝也祝福在辅长的同工的当中，感谢主哈。你看每一个小组都充满了喜乐，喜乐乃是良药哦哈。好，接着，哇，我们教会有喜事了，好呀，我们要恭喜我们的佑生还有本玉，有在这里吗？佑生跟本玉？哦，对，好，佑生跟本玉在化妆了哈，在化妆。好，那下午2点在副堂。好，那我们大概1点40分可以进场，这样。那你们呢会看到说，在我们基督教的婚礼里面，我们从订婚，然后呢到结婚，这是一个非常非常棒的一个观摩的一个机会哈。还没有结婚的都要来见习哦。好已经结婚的，你已经当爸爸妈妈的，很快就换你的儿女要结婚，所以呢，我们恢复到圣经的本质，从订婚然后来到结婚，是一个有伦理，然后呢是一个非常棒的一个美德的一个婚姻的一个建造。所以呢，欢迎我们的弟兄姐妹，你都可以来参加参加之后还有茶点，还可以吃到他的
喜饼 ，OK， 好，那下午呢到楼上参加婚礼呢，那就不脱鞋了哈，因为人数多，所以我们就不脱鞋这样子。好，上帝也祝福在这2个家庭哈，一个是赵明长老哈，赵明长老有在这也去化妆了吗？好，我们恭喜赵明长，恭喜米粒，米粒有没有在这？啊，他一定是去化妆了哈。好，我们下午都会看到他们美美的哈。上帝祝福这2个家。好，另外呢，有一个临时来安排的，就是我们接到母会，我们的永和教会是我们的母会。那他们在6月22号呢要举行70周年的庆典，所以呢上个礼拜打电话说，潘牧师，你们教会的圣歌队可不可以来跟我们同庆，然后来献诗？那你们说好不好？好，是，所以呢，我们联合圣歌队哦，现在已经开始练了，是不是大队长？礼拜6晚上嘛，哈，好，就在这里，然后7点半开始练，我们没有几次可以练哦，哈，所以呢，我们是不是唱那个50周年那首？哦，那大家都会唱。我们50周年呢是120个人献诗哦，哈，所以呢。我们可以的话，然后就来，而且你可能也要报名一下，因为呢，到时候那个永和教会那边也要统计人数一下哈，统计座位一下。好，礼拜6晚上哦，大家一起来参加。好，接着，哇，我们6月1号有这是什么篮球比赛？有要篮球比赛在座的，有要比赛的举手一下。你要去篮球比赛的，好，还有几位？哇，很棒哦，哈。我们透过篮球比赛了，然后呢，开始建立友谊哈。他们现在已经如火如荼的在训练了，所以6月1号下午几点？我们啦啦队几点要去啊？仲贤，5点去吗？好，5点去哈。我们去年才1点打赢，然后今年呢就要打赢了哈。我们还特地从中南部邀请枪手过来，所以呢，我们呢势在必得哈。好，那我们永光教会小组的。大家就一起邀请，然后呢，我们去那边当啦啦队。哦，那个永光教会去的啦啦队，大家都吓死了，是因为我们非常的合一，也非常的喜乐哈，所以大家去那边玩也可以哦哈，去那边玩也可以，而且那边呢也有那个什么 IKEA， 好，那你们也可以去逛一逛啊哈，然后就来加油 ，OK， 我们一定要为我们的队来加油哈。好，接着好。那我们呢？你们到楼上看的话，我们的墙面呢，教室，你们的小组的教室呢，墙面呢有黄色、有紫色，还有天空蓝，还有粉红色。所以呢，现在教室的颜色非常的美丽，你一进到里面你就不想出来。所以呢，这个会增加我们小组的乐趣哈，很棒很棒。所以呢，我们这些墙面呢，我们要来维护。那我们的维护呢，就是不要贴东西。我们每一个小组都想要贴自己的东西，就一贴上去呢，拔下来的时候，油漆跟着掉下来，哇，那又破坏了哈。所以呢，我们现在墙面呢都不能贴东西哦，哈。好，有可能组长呢，你如果要贴要布置，可能也许用个那个立牌吧，哈。好呀，或者是说你就贴在玻璃也可以，这样墙壁就不要贴哦，哈。OK， 好，接下来。好，那牧区好我们有一个亲子夏令营，在上个礼拜我们是儿童，那我们现在进入到第2阶段的报名，我们呢要鼓舞亲子来报名到那个太儿子的那个司马县部落哈，然后在那里，那因为小孩可能因为那边要露营，还要去抓野兽，所以呢我们鼓励爸爸妈妈参加，哈，很好的体验。所以呢，报名呢不限儿童牧区，我们呢，因为听说那个野猪也很大，所以我们就到国中，好不好？国中生可以参加，但是呢，你要有爸爸妈妈来参加，有爸爸妈妈带着小孩，国中以下都可以参加。如果你的小孩已经大学了，那爸爸妈妈很想他也参加，那你特别来跟慧燕老师说哈，我们鼓舞亲子参加。抓野猪好不好？还有溪流，还有那个虾也可以抓哈，是可以吃生鱼片哦，很棒很棒。所以呢，我们要把握这个报名的时间，
因为我们如果没有报名，我们就要开放给其他外面的教会。那孩子因为都是在学，所以呢收费是3000元，那教会就要补助1000多块。那我们家长呢，都有赚钱的能力，所以呢能够赚钱的就交3800，那教会就补助一些，这样好不好？好，那大家来留意，5月31要赶快，我们现在赶快抢着报名了哈。好，接下来。好，那还有一个，我们青少年撼动星球在7月要来在新竹，那现在已经有108位报名哈。那也有其他的教会牧者跟他们的同工领袖会议。那这个联合的会议呢，我们给它定名叫，我们一起来念一下来，撼动。听起来有没有很熟悉？很像那个黄仁勋的 AI 好那这个是他们的一个会议所以有一些的牧者，然后呢领袖他们都想要来听看看我们怎么样来带，所以非常的棒哈。好，那我们也为这个事情来祷告。好，接着，哇，我们有一个小宝宝出生了。好，这个是小恩跟燕乔的儿子哈，也是我们的。邵文老师的孙子，所以我们永光教会的宝宝哈，非常的可爱哈。上帝也祝福这个宝宝能够像耶稣的成长一样哈，也祝福在小恩跟燕乔。如果你们看直播的话，就看到了，期待你们在看直播。上帝祝福你们。好，接着，好，那我们继续为我们的玉贤哥哈，玉贤兄他因为是。胰脏癌的末期，所以在母亲节那一天的傍晚呢，因为不舒服，那进到医院，一直到现在都没有出来。那医生说他的情况呢不是很乐观，所以我们要继续为主恩小组的守望者，他是我们的守望者玉贤兄。那他在他的生命信心里边呢，是非常的坚信神与他同在，他心里面有平安。是，所以呢，我们都是同样永光的家人，所以我们为我们的弟兄祷告。另外还有美娟是民谦小组的美娟她的脚痛也来关心。还有我们小雨的父亲小雨是秀莲小组叶志贤弟兄，我们也为他来祷告。还有国良兄他现在在洗肾，所以没办法来到教会，但是他总是纪念教会，在他的里面也有神的信心在他里面，所以呢，我们也为他们为国良兄来祷告，在 RPG 的时候纪念他们。好，接下来我们要来介绍我们最爱的新朋友竹君。好，竹君在这里吗？玉梅的朋友是不是？哇，我们非常欢迎竹君。上帝大大祝福你，你的名字真棒，感谢主。是，所以你住在附近吗？很远啊，三峡好近哦。你前面的就在你旁边而已三峡很近还很远？很近，有爱就没有距离。我热烈的掌声欢迎竹君。我们希望竹君呢都跟玉梅一起出现，好，再来，我们来欢迎下一位于珍，是不是？青少年的于珍，好，也欢迎于珍哈，上帝的大大祝福在我们的于珍的生命里面，好，可爱的于珍，好，来请坐，好，再来是伟宁，是不是？伟婷，有吗？在诗词的幸福乡，伟婷。哇，我们非常欢迎伟婷，是你在诗词的幸福小组哈，是上帝大大祝福我们的伟婷，在热烈的掌声，感谢主。伟婷她是牙医助理哈，是，所以呢，神也大大在你的职场上还有你的生命里面呢，不断的加力量跟能力哈。好，那我们这3位新朋友呢，请拿你的包包囊。跟我们的迎宾团队的同工要致赠我们教会的礼物来给你们哈。所以刚刚介绍的竹君、伟婷还有于珍，好 ，OK， 好。那这个时候呢，我们要一起起立来彼此的来祝福，请起立。
的笑容、喜乐来祝福我们的弟兄姐妹们。愿你有个好心情，平安喜乐在心里，让我们来祝福你，每一天有盼望有能力。来跟旁边的人大大的爱，好，你也用笑容来回应他。围绕你，喜乐充满你，烦恼都忘记，每天想做想有赚。耶稣爱你，爱你，让爱围绕你，喜乐充满你，烦恼都忘记，每天好心情。喜乐要充满你。烦恼都忘记，每天好心情。我们仍然站立，牧师要来为我们祝福。愿上帝的爱充充满满的在你的家彰显出来，更因你们愿意用心的经营，让家成为基督化的家庭，有神的同住，有圣灵的引导，有天父赐予百般的恩典，是丰盛的，是富足的，是喜乐的，从今直到永永远远。阿们。大家平安，上帝也祝福国内外直播的弟兄姐妹们。那我们现在呢，就可以出去外面餐厅吃个饭，然后呢，中午呢，1点40就可以到4楼来参加订婚的礼拜。上帝祝福我们，下个礼拜9点见，大家请坐。